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叔，今天给大家带来街机平台的合金弹头初代人质全收集。说是人质全收集啊，但是不一定能够集全，因为初代的话有一些人质是随机的。如果是欧皇，最多呢能够收集104个人质，但这里边有6到7个是含有随机要素的，所以说你能够收集100个左右就已经很不错了。那带有随机要素的人质，到了位置我会给大家介绍。这款游戏发售于1996年，对于街机平台的很多经典系列来说，合金弹头出场算是比较晚的，但是呢，这也给它带来了一定的优势，让它一直火到今天。第一关的场景是茂密森林，前方不远就是 BOSS 战，一会儿瀑布那里呢会有4个隐藏的人质。就在这儿了，把这4个人质收集，这样的话第一关肯定是能够全收集的，因为第一关呢没有随机要素的人质，这个随机真的是不爽啊。好，这里还有2个，我们走过去拿吧，然后呢和 BOSS 拼命了。第一关的 BOSS 呢叫做铁血，这个 BOSS 实际上是一架飞机飞行战舰，但是呢它坠毁到这里了，被敌方改造成了一个战斗要塞。小的时候根本不知道这些啊，现在呢能够通过很多渠道来查到游戏的资料。我能够查到的呀，一般都会介绍给大家。这样第一关的人质拿全了。第2关，这款游戏我之前录制过一期速通可能是10分钟出头就能够打通关了，这个真的是快啊！这些高手的操作呀，简直是超越咱们的认知。第2关是有隐藏人质的，这个隐藏要素啊，在合金弹头系列是很常见的。这个喷火枪我不爱用，用不好。高手的话，无论什么枪在手里都用得得心应手。把这几个船拆一拆。这个小兵还在那里抢救啊，已经是晚期了，没救了。船都垂直了，他还在那儿抢救啊，根本没有用。这边还有一个。游戏当中加入了大量的漫画式的夸张的搞笑元素，而且呢场面比较火爆。好，这里把船啊都拆了。S 枪的威力应该是非常大的。我看人家高手玩这种速通的时候都非常注意保存 S 枪。第2关的小 BOSS， 这个小 BOSS 叫做迷你巴塔，是一辆轨道炮啊。很多合金弹头的武器都是能够找到原型的，这个可能很多兵器迷啊比较在行。刚刚的小 BOSS 之前，树丛里有几个隐藏的人质，咱们也拿到了。第2关的 BOSS
第2关的 BOSS 呢是重型的轰炸机，我把坦克给放了呀。咱们用手雷来拆它。我玩的呢是默认的难度，方便快速的给大家演示整个的流程。如果是8级难度的话，打的会慢一点。咱们还有22个手雷也够了。第2关拿了12个人质。第3关如果拿满了呢，应该是17个。但是如果你脸黑的话呢，只能拿13个。因为第3关呢就有随机要素的，没准都拿不了13个。BOSS 没准还吃你1、2个。这里把伞兵先干掉。我觉得像我这种欧皇啊，应该是能够拿17个的。13个怎么能够呢？我要打100个呀！这里可以炸掉。前边呢打一个经典的小 boss 艾伦。艾伦我记得2代的话是在最后1关出现的，但是初代呢给他放到了第3关。小的时候觉得艾伦好难啊。那高手打艾伦的话，就是近身的用刀砍，然后跳起来。一般情况下呢，我打艾伦都是占领制高点啊，打他的秃头。所以说艾伦的头发是怎么没的呢？咱们在他垂直的上方对他进行各种爱的抚摸呀，就把他给摸秃了。前方有一辆坦克，咱们可以拿。这个坦克呢，就是合金弹头万能战车。这个小兵啊，把自己用马桶给冲走了。前方的这个大楼可以炸掉。有一个小兵呢着火了，然后他冲进了这个大楼。这里呢没有大头特效的兵啊，有些情况下呢会有一个兵炸向了屏幕。有随机要素的人质就在前方，有2棵树，这2棵树呢，最好的情况可以打出2个人质，最不好的情况呢打出0个。啊，我就属于打出了0个呀，因为刚刚这个人质是藏在树后的，它不是随机的。那前方还有一个树啊，我希望能够给我1、2个呀，怎么可能0个呢？大家想一下排列组合啊，000102，然后呢101112，然后20212，一共9种组合，至少能给我1个吧。就是这棵树，咱们试一下啊！刚才炮弹炸的又没炸出来，我的天！这个脸真的是黑啊！但是大家知道这里有4个人质可以拿就成了，不过呢需要拼脸。BOSS 这里呢也有5个，咱们需要和他拖时间啊。肩部的2门小炮可以打掉的。本关的 BOSS 叫做古王，这关的名称呢叫做地狱铁骑兵，指的可能就是古王这个 BOSS。叫古王呢，我觉得有点不太贴合这个 BOSS 的气质。你如果管它叫光狼坦克，这个就对了。
而且这个光狼坦克是加强版的，肩上有机枪。差不多了，前方应该是2个呀，都捡了。捡完之后呢，就可以把 BOSS 清掉了。这几个人质啊，一般玩的时候拿不到，因为这个 BOSS 呢，很多小伙伴都是快速的用手雷把它轰掉了，拖不了这么久。而且这里 BOSS 应该会有几率把咱们的人质啊吃掉1、2个。所以第3关的人质啊，真的是看脸啊！我只拿到了13个。这说好的欧皇呢，都是幻觉啊，骗不到我的。第4关，死亡之谷。第4关呢，这里咱们先要等啊，53秒的时候会下来3个人质。就这种拿人质的方式简直是太坑了，这谁能想到啊？我觉得当年99.99%的玩家刚来到一关，脑袋一热就冲出去了，还能在这儿等这么长时间，等半分钟？开玩笑嘛！结果这里呢藏了3个人质，简直了呀！这个老爷子应该是一个特殊的加分的机制，把他和其他的分数一起吃有加成，他自己呢就是0分。这里有隐藏，我射的不太准啊！我的天，真的是上了年纪了呀！原来我记着我瞄的挺准啊，一射一个准。这个人质要跑，我好不容易救出来的，还能让你跑了吗？这个坦克咱们把它放掉啊，一会儿，因为前方还有一个。这里呢还有2个隐藏的人质，藏在防空洞里。后面的炸弹、手雷我都不要了。好，就是这个防空洞，咱们在这儿等啊。里面应该会有2个。最后一关有一些人质呢，也是需要等的，好像出现了啊。露出了一个边儿，2个，成了，咱们走人。这些小碉堡还是挺硬的，给了我一下。前方这里啊，要求速度，右上角和左下角都有。左上角这个呢，我是习惯一开场就把 BOSS 顶住，用力往前顶，大家都会吧？然后呢，用手雷把人质炸出来。左下角还有3个，这样的话这关就拿齐了。前面那2个呢，注意先不要把 BOSS 打死。本关的 BOSS 呢是双胞胎坦克，舒和卡恩。至于哪一个是舒，哪一个是卡恩，我是不大清楚了。好了，这关还成吧，就是坦克被打得比较惨。这关拿了23个人质，超级多呀！主要是最后这里就藏了6个呀。第5关，第5关前2个房子里边有
然后第3个房子和第4个房子中间的树里有。刚刚我看到了什么场景啊？往前带一带这个人质啊！就是这棵树。这个房子里好多的弹药啊！打出来一堆。这里莽一点。这棵树上也有。像这种隐藏，我觉得还是比较正常的，就是它藏在一个特定的位置。但是随机要素的是什么鬼啊？真的是太坑了。这里给了好多的手雷，但是手雷太多呢，没什么大用啊。因为这关的 BOSS 呢，它是有无敌保护机制的。有一定的无敌时间，在那个时间当中呢，你打不死他。坦克能这么躲炸弹啊，这真是我没想到的。弹跳力还不错。前方有一个油，这样的话咱们利用一下无敌时间，把这个飞机打一打。因为它早晚呢会给咱们逼到角落的。快点往前冲！不管后边的敌人，哎，那开了一扇门啊！这个门啊，这是什么海报？伤风败俗啊！低俗，咱们一定要把它拆掉啊！后面来了一个这么大个的坦克呀，这不是上关的 BOSS 吗？把它带没就成了啊！这关 BOSS 那里还有3个忍者。本关是第5关，场景呢叫做专制都市 ，BOSS 叫做黑铁。这也不黑啊！把坦克放了，好的，咱们40-50个手雷啊，扔了吧。好了，他挂了。这关应该是15个，最后一关是最多的，最后一关拿齐了应该是27个人质。咱们在第3关呢有4个随机的没有拿到，关键是4个随机的1个也没有拿到。最后一关，这个能够看到啊。然后这里的隐藏有点坑，就是你需要回头来打。前边呢还有2个需要这样找。好，在这儿2个。然后再往前呢，对面有一个坦克。这个坦克上方的石头上有。但是据说啊，上方这个石头里的人质也有概率被系统吃掉的。哇，好多人啊！好了，清完了环境当中的敌方啊，咱们再拿这个人质。第6关的场景叫做悼念之海。过了这里呢，前方就是海了。
喷火枪喷坦克真的不好用啊！喷了6、7下。27个人质，咱们才拿了6个呀！这样差了好多。最终 BOSS 那里呢有6个，所以说到那之前咱们应该拿21个。8个了。对面竟然放跟踪导弹，这个科技有点先进了。这个喷枪可以捡，但是因为咱们要拿人质啊，所以说快速干掉 BOSS 的套路就没什么用了。行了，下海了。现在咱们是10个，算是这2个12个。前方呢还有隐藏的人质，但是最关键的就是船开到之前不要把绑着的人质放下来。放下来的话啊，非常容易，他自己就掉到海里了。甚至你提前把他放到船上，他走着走着自己也跳海。这里咱们就要利用到这挺机枪的无敌时间。这也算是一个载具了。哇，刚刚那个飞机的动作呀，太夸张了。这里还有坦克可以拿。这个无敌时间算是很长了，大概有1秒钟左右。你可不要跑了呀！拿坦克啊，自己站在桥上，然后拆炸弹，这个有点危险啊！这里咱们躲过去啊，打起来太麻烦了。我呢是来解救人质的，不是来和你们打架的。好的，到这儿再拆。武器可以随便用，因为本关的 BOSS 咱们要打好久啊，至少要等他出来5个人质再说。我希望他不要再吃我人质了。这里提前下水，水里有很多的加分道具啊。好，2个隐藏。咱们不是来摊分的，是来找人质的。手雷。这样的话，前边的人质应该是没落下。那这关能不能拿全呢？就看 BOSS 吃不吃我人质了。正常的话，应该是给6个。利用载具的无敌时间和他磨呀。BOSS 的几种攻击方式其实都没什么危险，机枪发生的速度比较快。人物闪光的时候就是无敌。这种导弹呢有一定的跟踪要素。可惜呀，打这种导弹没有分儿。这个导弹呢变成最小的状态之前，它是没有攻击判定的。你看着它大呢，是因为它和咱们不在同一个平面，
好了，给了一个，我的天啊，好慢啊 ！BOSS 这种攻击方式其实是最有威胁的，虽然看起来简单啊，但是呢比较明显。他想要发射导弹的时候，武装直升机飞的就比较平稳，然后向你接近，这样的话你就向一侧移动，就能躲开。 又拿到一个，一共是6个。拿完第5个之后，再等一下，看一下他给不给第6个。BOSS 好无奈啊！ 打又打不到，然后呢，我还不打他，他自己在那儿凭空的浪费子弹，很可惜啊！这样的 BOSS 呢，没有弹药的限制啊。如果有弹药的限制，他的弹药用完了之后，我们俩就大眼瞪小眼。 继续等啊，势头不错，势头不错。哇，这个导弹飞了这么远，我以为它会炸到地上呢。而这儿刷了一个。 刷的有点远啊，再远也要去拿呀。挨了一发，果然啊，这个地方有点危险。还差一个吧，再等一等啊，看他给不给了。 哦，给了，那这样可以打了。打的话就不虚他了，咱们的弹药太充足了，在这里补给了好多。坦克呢，40多发炮弹，人的话应该也有30、40的手雷。这里就是用炮弹来打他，然后用机枪呢来防御他的导弹。 还有武装直升机的导弹，感觉打的差不多呢，就把坦克放出去。又挨了一发，我的坦克没有耐久了，他要去轰炸。 轰炸是最没有威胁的攻击方式啊，你懂不懂啊？这个时候不应该轰炸呀，应该用跟踪导弹来配合你自己的导弹来打，这样威胁是最高的。又轰炸，干掉了，这样咱们应该是拿了100个人质。看一下是不是27个啊？ 好的，27，那非常可惜啊，第3关随机的4个，一个也没有拿到。那好吧，这样一款街机平台的合金弹头人质的演示就给大家录制到这儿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个游戏再见。